天我们来乌江寨玩，我感觉这里人特别少哦，会很舒服吧？展示一下今天的 outfit check 一下。这里就是那种新兴的旧古镇。要回头跑吗？下面应该就是乌篷船，因为昨天下了大暴雨，然后今天的水特别浑，水绿绿的，肯定也特别美。它每个场景都超级好看，但如果这边全部就是开起来的话，应该都是那种写真馆了。老板，他好像不是很熟练的样子。刚来的。我们来看一下18块钱煎饼果子怎么样？好吃吗？一般般吧。那就是不行。压寨夫人。真好美啊！但是你感觉信息量真恨死我！我刚抬头一看，我的妈呀！尝一个18。是要豆沙馅的还是豆沙的？因为我们用的是 DV 录的，然后它这个 DV 长得就很专业，咱们就不做太多期待了哈。哇！终于有一个不是临时工的了。我感觉这种糯糯的东西很难做不好吃吧？哎，不错，哎，镜头吃下就行。这边很多店都还没开。这个是他们口中的神鹰，它的形象应该就是猫头鹰吧。哟，是这味儿吧？是的。哎，对，刚开始很像那个升糖的味儿，要升糖的。对。这个很像我们去江门玩，然后有一个那种也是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叫江门那个叫泥鸡，那也挺好看的。哎呦，我特别喜欢这个，荧光，荧屏。特别喜欢这个，长得像蘑菇一样。哦，这个就是刚刚的吉祥物。对。我也是。你也属羊啊？你可以他不是羊，对，我儿子属羊。来体验一下这个填色游戏，直接大胆上色，大胆。我们来看一下他涂的这只蓝精灵。哎呦，干什么？给我导向我。你们看一下我的小羊，我还跟他穿了白色的鞋呢，看到没？变成了一个那种小吊坠一样。
现在雨下的好大呀！我们在这里靠耳机，我们来的时候还说就下雨是最好的。其实这一个我特别想尝试一下的，因为反正好像贵州的抹茶还是蛮出名的。我们点了一个抹茶椰子水，这个颜色特别好看，它有这种分层的。好喝，好浓郁的抹茶味，超期待的抹茶冰淇淋，因为我觉得它这个特别好喝，然后我就点了一个。可以，它刚入口的话是那种抹茶牛奶味，但是它吃到后面就吞下去，然后咂巴两下就是那种苦苦的、涩涩的味道。现在就是蓝调时刻了，好美呀！我特别喜欢这种。9点，回去都已经12点了。现在我们要开3个半小时回重庆啦。其实说实话，每次到后面几天，我还是非常想回家的。